看今天天气这么好，我觉得有你加持，你知道金鱼已经可以看到。我的外号是什么吗？啊，台风之子。不要，不要，不可以。超可爱，然后他们会在水里面沟通。对，很大声，很像那种环绕音响的时候，那个超感动。哦，这个跳起来了。What's up YouTube？ 欢迎来到 Cookie 讲页面，终于要开始我们的追金之旅。2026年的追金之旅，第一站我们来到冲绳追大赤金就是之前的影片提到，我自己后来租了一个房间，让大家来看一下。400块3个晚上，400美金哦，是有一点小啦，但是真的比东京大很多了，400块。然后这里是一个洗手台。然后洗澡的地方，大便的地方，好，然后我的东西就塞在这里，还有一个冰箱跟那个这个叫什么反正放钱的地方，床大概就这样子，然后有一个窗户，但是我不知道是不是不能打开，是不能打开的 ，OK。基本上就是这样子啦。我想要走过去跟我的小伙伴们碰面，去哪里吃早餐？然后这里就准备了一个防水袋。然后这次呢，我的拍摄呢就是用 Dive， 然后这些什么灯啊全部拆掉了。然后又把这个换回他们原本的，因为这样子呢就比较稳，这比较适合自由潜。如果水费的话，我就把这条绳子换成另外一个，你看，这样子就永远不会掉对，还有这个是那个快速，对不对？因为不会掉也蛮难踩的。哎呦，我这个 Garmin 的袋子，然后就放了什么？放了一个杯子、毛巾、面镜。呼吸管，然后还有我的防寒衣就这样。哎呀，打算走过去。哎呀，对，我上次穿这件 Lazy Diver 呢 ，Lazy Diver， 我好想开这个社团，可是我真的没有时间打理。Lazy Diver 是我刚考完教练的时候，哇，时间过很快啊。好 ，Let's go。它的免费早餐呢是一个 bagel 跟一个冰咖啡。好像还不错 ，OK， 我们就来看看。现在走过去，这家叫做王子智能饭店然后往前走，那这里呢就有一个烤肉，叫做岛牛，还没有来过，我相信应该这几天都会来吃。现在是早上7点半，7点20分，早上7点冲绳的人也已经很多了。也蛮多了。我原本住的呢是这一家，叫 Langray， 这一家呢大概180块美金一天吧，180块，没得住。然后还有附早餐，早餐在这里。OK， 小，哎呦，干吃这么爽哦！这边早餐好啊。干！我在找口袋。有红包哦！吃早餐戴，哪有吃早餐戴墨镜？你看这个多助燃。不是啊，对啊，你看这个蓬头后面的，这看起来很爽这早餐。这边早上好吃。我们到海边了，这墨镜很重要。如果你要来追金鱼的话，一定要戴一个墨镜，因为那个海会反射那个光，那个眼睛会不舒服。那我们现在准备要 briefing， 没有，他们已经在 briefing 了。这个是我们这一次的船，醒来了，感觉还蛮大的，可以的。然后这个是云现在在牵手那是我的 IDC 的同学，嘿嘿。你是介绍我吗？要开场吗？肯定要的啊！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戴娜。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 Cookie。不行啊！今天呢，我们是要来这个大赤金，好亮哦。对。等我一下哦。来，再一次吗？来看大赤金一定要戴墨镜。对，真的。等下那个海平面会反光。
哎，那如果今天没有看到的话呢？哦，影片就是说就是这样。Coki 的问题，对，肯定。咱们上礼拜，来，我要和大家讲一件东西，就是。虽然很多人讲说看大字星要去东家，可能去东家去2天，搭飞机回来2天，然后再1个礼拜你就10几天，太远了，而且东西不好吃，日本东西赞。对，我来日本潜水的唯一的目的是什么？吃妹子。原来你这么肤浅吗？然后来这里大刺激呢，就是便宜。而且台北飞过来1个小时，才1个小时，1个小时50分钟啊？是吗？差不多，没有啦，那50分钟是因为那个时差啦。不是啦，真的飞1个小时50分钟啦。真的吗？你问空姐。哦，好，那我等下问一下。下次问空姐。OK。然后那个大家如果要来，你们每年只有1个月吗？我们每年都有，但对大刺金这个只有每年的2到3月份，所以我们本来就只有开1个月。达安娜教我们怎么走这个独木桥。这个要一个一个走，因为如果我跟 Coki 一起走，这个可能会垮掉。我想看。换半折就可以了 ，OK 吗 ？OK， 这个有点感觉让我回到菲律宾哦。好，进来就要拖鞋放这里。这个我们出发前呢，都会讲解啦，就是 briefing 啦，然后包括就是大刺金需要知道什么啊，然后流程是这样子，就是他们会先看鲸鱼在哪里，确认下水。这边下水呢，就是要安静的下水啊，然后比较难的是出来的时候上船，就结束之后用膝盖爬上船，这个有点难呢。好，我们这一次下水是用这个，用这个，对 ，Super Mew 啊，不是，它这个很特别，这个是固偶的嘎鲁啦，这边日本叫嘎鲁，它叫固偶，这是我告诉你的嘞。我知道，但是这个是应该是那种训练用的，小朋友用的，蛮不错的。其实，在冲绳这里，它最主要就是让你需要有浮力的时候。要有推力的时候，我们是稍微移动一下，对，它不是让你去比赛的那种。对。你看今天天气这么好，我觉得有你加持，你知道金鱼已经可以看到。我的外号是什么吗？台风之子。不要，不可以。好，冲绳这里的，就如果你们跟 Fred 来的话，他们会提供你们防寒衣，对，所有装备都可以不用带。当然你自己有习惯的面镜、呼吸管自己带也可以。对。然后像我自己带自己的防寒衣啊，我就带这个。这个好，这个 Best Dive， 对，这个就比较保暖一点，上来就不会那么冷。对，因为如果你带的话，他们还是有一些拉链啊，公用的肯定弹性没那么好。对。然后那我们就要出发看鲸鱼。先说，一定很多人会问多少钱？我跟你讲，每年都不一样啦。对，没有啦，因为现在物价也上涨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但是总归来讲还是很便宜。为什么选冲绳呢？大家可能以前会想说去东家什么，那你要花个20万，对不对？冲绳你只要花个。重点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对，去搭飞机2天，回搭飞机2天，对，时间又要很长，对不对？然后来冲绳的好处是离台湾太近。飞行是1个小时还是1个半小时对不对？1个半小时，1小时20分钟左右。所以呢，来这边。日本又好吃，又好逛，妹子又好买。妹子是你，对你樱花妹。这个我们泡浴大师，你知道昨天带你们去泡浴。昨天那个女生啊，哇，怎么样？你昨天去哪里泡浴都没有带我。昨天不是泡浴，昨天是去那个荣町市场就是跟隔壁4个女生到最后还跟他们去吃伊扎盖亚，不是伊扎盖亚那个串烧，对，很能喝。等一下我们有空拍的。就是 Fred 拍的，好，我们有机会呢，也可以来拍一下。还没讲完，反正这个团不要问我多少钱，对，3万多，3万多，对，因为2026年你们看到影片的时候已经满团了，就是2027了。每年假设你有想要去的话呢，要提早跟我们讲。对，那因为也没有那么快包船的时间出来，你先跟我们预约起来，有的话位置就可以给你。对，正慌乱，那准备下水了，准备要下水了，找到鲸鱼了，教练，嗨，赶快哦，准备好哦。对啊。找回自己的平衡点，然后把你的虾变出上来喽，下水喽。
你们的前方看。好，往后爬，往后爬，不用拖蛙鞋，不用拖蛙鞋。没有办法，不用膝盖，不用膝盖，不用膝盖。OK， 我们拉近的时候来，倒下水。这边，往回来，往船这边。靠船，这边。哦，正对面，正对面，往左边走，往左边看。不要停水。上面的。哇，跳起来！哦！丹娜，你第一次看到大翅鲸是什么感觉？
我第一次看到大猩猩在水里面哭出来。真的哭吗？没有啦，假的啦。很多人说会哭哎。会，我觉得会哭是会感动，是因为一般的时候我们看鱼，你会觉得它就是没有跟你有互动，你知道吗？但是大猩猩它们是有感情的生物，它是哺乳类。对，所以我第一次看到的时候，它是一只宝宝，然后在我面前一直玩很久，然后翻滚啊什么，然后它会这样用眼睛这样看你，超可爱。然后他们会在水里面沟通，对对对，很大声，很像那种环绕音响的时候，那个超感动的。这个是帅船长。他们现在有那些雷达仪器啊，在扫描，在看附近有没有。就是这个应该是声呐，这个应该是声呐，在拿着望远镜在看，拿着望远镜在找。哇，很晃啊！现在我们习惯去这种东南亚，对不对？大家很开心啊，服务很好啊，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。那他们这边就你会感觉就是规矩非常多。对，就是这个不能这样子哦，那个不能这样子哦，啊怎样要怎样哦，然后那个要遵守哦。啊，不是说我们不守规矩啦，就是规矩会有时候会忘了啦。然后有时候呢，他们对于外国人，他就是觉得你是外国人，所以他们对他们就是这个眼睛都是注视在你身上，看你有一点小的不对，他就可能跑来跟你的道歉讲说，客人要注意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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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所以这个潜水起来就没有那么放松，就觉得好像很紧绷，你知道吗？日本都是这样，军事化。对，所以后来呢，我们就跟他们谈，就用包船的方式。船上都我们自己人，就没有这个问题啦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这一艘船其实蛮大，所以它最多可以20个人，但是其实有一些小船，它其实很好包，大概8个人就可以包。所以有上下这么。我们这艘船最舒服，所以说如果要来的话，请洽这边 Coki 会帮我打上来。你要哪一个？潜水护照 IG 吗？都要 ，Line 什么都要。哦，有了，看到。哦。黑那里。哦。还没准备好。他往下，往我们这里游哇，经纬耶！整个吊起来了。第一个吊。我们回到码头了，然后要这样子走上去哦。其实没有很难呐。其实没有很难。第一个总结就是，这里的水是有点冷的，有点冷，所以你必须要足够的防寒衣。但是好是呢，这里都可以直接租5mm 的那个防寒衣，所以还可以啊。但是还是会有手脚有点冷啊。然后就是确定位置之后呢，会很快的下去，然后很快的上来。因为这是我第一次追鲸嘛，然后我觉得。追鲸鱼的感觉，就是因为之前Celine有跟我讲过，就是追鲸鱼大概90%的时间都是在聊天，都是在船上。我真是深深体会到，就是真的很长的时间都在聊天。在冲绳这边有2种的船，一种是赏鲸船啊，今天大家有看到，就是他们会穿那个救生衣的。另外一种呢，就是我们这种浮潛團啊，不能共生哦，不能自由潛的，我們是浮潛。朝頭早嚟嗰段時間咧，8、9點咁樣。8、9點，佢哋12點前就會翻返嚟。12點前。解散。OK， 剛確認了。就是他們12點以前就會解散，12點以前就會解散，所以當賞鯨的船變少之後呢，就比較好拍了，因為鯨魚受到干擾就比較少，然後賞鯨船真的很多，真的很多。今天很感謝就是貨倉監視，我這裡有麥克風，我們的啊，對，然後每年只有2月、3月才有。对，你們今年很晚開放今年好像是12月。没有啊，就差不多11月。没有，其实我们开放的时候就满了，然后我有帮你留一个位置，只是我就是一直忙到12月才跟你讲。哦，对，我们一开始认识的时候就是，对，那个人真的是有一点过分，你知道吗？
他第一次跟我通电话说，丹娜，那个我们那时候谈那个马尔地夫，对阿瑞亚，我打电话给他说，你要不要去马尔地夫啊？他跟我说，我想去大赤金。我说我在问你马尔地夫。可是我想去大赤金。一直对大赤金有个悬念。对，我说大赤金简单，你要不要去马尔地夫？他说好啦，那我考虑一下。对。马尔地夫你看也是好玩。我为了看影片，我为了你们那个马尔地夫我招了2张机票，你知道吗？真的。但是你说值不值得嘛？对，我可以很肯定告诉大家，我这辈子潜了将近500个潜，没有工作的都是fun dive的不像很多教练是那个工作下去，那个就不算嘛。对，500个潜里面最开心的就是那一团。对，他说他觉得最开心，人生当中最开心的潜水就是跟我讲，每次都跟我们出来就是很开心，因为那一团根本就是大家。跟大家讲一下 ，Koki 有时候会私底下跟我抱怨他去哪一团不好玩。可是那一团是因为大家的程度都在，然后大家都是疯狂，平时都是带学生，终于有一次可以不用管，解放了，解放，所以大家都很疯。然后他整个被吓到，第一潜，然后后面就是来了，为什么没有潜伴顾我？对，然后到最后就是他们，我因为能见度差，然后我不见了，他们也，很放心。在水面上他回来，我说，你刚不见了，因为他也常不见，我是一定不见。大家不要学。好啦，反正底下都有那个货舱潜水的 Line，IG， 还有就只有这2个吧。对啊 YouTube 肯定大家都在看呐。每次对啊，每次都说他们1个月会上1个月会上1次片呐。我们就没有1个月上1次就不错了。好，那就今天整个影片了，感谢 Fred， 感谢Diana。OK， 我们明天晚上不是啊，晚上带大家。我们晚上去喝酒，拜拜。